员小心翼翼撒化学水灌救。台北一次变电所十号早上发生设备故障起火，造成双北300,000名住户无电可用，还一度传出变电所底下有10,000公升的油才不能用水扑灭。台电追查起火是变压器的绝缘油造成，强调变电所底下没有油库，但附近住户都心嘎嘎，会声会影。和变电所当邻居，最怕每天看到这些变压器。位在台北市建国南路上这栋10层楼的高级大厦，看起来没异状，但往上方一瞧，阳台窗户拢是假。透过窗户的玻璃一看，里面全是实心的白色瓷砖，就连绿色的阳台拱门都是装饰用。如果不仔细看标示，很难发现这栋是台电变电所。真的、哦？为什么不要装变电箱就好了？就没必要伪装吧。建国变电所和民宅只有1.76公尺的距离，当初就是怕居民反弹，台电才伪装成住宅，就是希望能不影响周边房价。可能会吧，可是一般人应该看不出这是变电所。如果真有火灾或者是什么的，感觉比较危险。我15年了，我觉得没有关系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要买这个房子的时候我就知道了。位在台北市忠孝复兴捷运站旁的这栋米灰色建筑，它就是台电大安超高压变电所，全面改成地下化，上方楼层将变成旅馆。台电为了活化资产，首座变电所和商旅结合，建物地下7楼到地上3楼都是台电变电所范围，7到16楼则是旅馆，预计明年才开放。尽管台电强调变电所对人体不会有危害，但意外频频发生，难免让人忧心。三立新闻于德兴、张启云台北采访报道。